医生教你生殖器保养，兄弟们，这期视频我来给你们传授一下生殖器保养的一个秘技。毕竟这玩意儿可是咱们男人的宝贝，得好好呵护。首先，卫生很重要，不管是平时还是啪啪啪前后，都得保持清洁，用温水洗洗，别让细菌滋生，否则容易得龟头炎、尿道炎。其次，别纵欲过度，性生活要有规律，别太频繁。过度的话，小心前列腺炎、阳痿早泄跟男性问题找上门。最后，烟酒要适度，喝酒太多会影响精子质量和性欲，而香烟里的那些有害物质会损坏阴茎体内的细胞的功能，影响血供，搞不好就勃起功能障碍了。所以啊，兄弟们，好好保养自己的宝贝，别让它出问题了。都记住了没有？